我坚决不支持你在德国装空调啊！首先，空调太吵了，40度睡不着没关系，只要我的德国邻居睡得安静就行。我虽然热得满床打滚，但是我有欧洲人的高级个人修养啊！空调外机响2声，那叫扰民，我可不能给咱们中国人丢脸，所以我坚决不装空调。第二，再说德国遍地都是几百年的教堂啊，上百年的老宅，那全是文物，墙体雕花、木梁结构，半分都动不得。你打滚破坏那可不行的。文物那是德国人祖传下来的不动产，咱们人类顶多就是短暂租的一个住客，铁打的营盘，流水的兵，我宁愿热死啊，几个人都不算什么。第三，在德国空调多耗电多不环保呀！你白天拉上窗帘，晚上开个窗户，实在不行你就去商场凉快啊！超市可以吹免费的冷气的啊！你电费没有花1分钱，顺便还能逛个街。在德国我能做到既环保又省钱啊！第四，我们再提一下能源危机这茬，德国人但凡装一台空调，那罪过可就大了去了，电表直接会蹦到爆表的。我们德国的电网啊，就是颤巍会濒临跳闸的，油气储备那就哗啦啦的往下掉，你知道吗？全欧洲节能指标直接归零。最要命的是，远在北极的北极熊，冰层会加速融化的，家园会缩水的，只能踩着薄冰四处流浪，然后眼巴巴地看着空调外机叹气，这都是德国人的罪过呀！所以，德国为了北极熊也不能装空调呀！哎，在德国我只能不停地告诉自己，我不热。中国老祖宗说过，心静自然凉呀。